炸药运买很顺利，不错，就等明早。有情况。早上好，这里是新闻外景直播。等下我们擦擦镜头。现在好了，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即将执行爆破的威防。人好多呀。丹丹，你也来了。今天是蛋哥第一次出任务，一定帅呆了。期待。不过蛋哥人呢？这么说我也没见到。打电话问问。难道还没来吗？不应该呀，蛋哥那么热衷爆炸。哎呀，没人接。现场注意，距离爆破还有59分钟。到底去哪了？这是蛋哥第一次执行任务，又来不及了，怎么办？等一下，不会又睡过头了吧？探探，跟我来。羊，你在这里等消息。你们慢点。亲，我们这是去哪儿？当然是蛋哥家呀。没问题。好家伙。我听到铃声了，蛋哥肯定在里面。我们敲门。不动。蛋哥，我们来了。好冷啊。起床气还是这么重啊。爆破已经倒计时了，快起床啊，蛋哥。时间紧迫。勤快跟上，任务要紧，冲啊。又跑。蛋哥，我们快到了。什么声音？我的定时提醒。什么提醒？让我蛋哥别玩手机了。现场环境已确定安全。收到，执行。爆炸真美妙。怎么回事？我设了遥控。我赶上了吗？丹丹，你太棒了。哪里哪里，丹哥早就设了定时和遥控。还是谢了。来，庆祝丹哥第一次爆破任务圆满完成，干杯！耶！哇，美味！探探，你多吃点，跑了那么远，肯定饿坏了。有点多呀。咦，这树好像没见过。丹哥，你又买植物啦？收留而已。有情况。